大家好，我是大勇。这两天的连雨天呐，这蘑菇出的冒面似的，非常多。这回走吧，采满了。走啥走啊？你把丝带给我。哎呦我妈，都整多长时间还整啊？那你必须的，这多好啊，这蘑菇。对。来，把这蘑菇倒丝带里。这都得琢磨岁数。刚才皮踩不着墙啊。勇哥呀，你这也没带点吃的啥的呀？这啥呀吃啊？将就一会儿吧。哎呀妈，上山你就饿。勇哥，哎，这儿呢，勇哥。哎呀，这蘑菇啊！哎呀妈，这是个会磨的蘑菇圈呢。勇哥，哎，这也太多了吧？你瞅瞅，你看这一墩子，这都是小灰蘑菇啊。这回变成全是小灰的了，啊刚才全是小黄的。这采完黄的，看来是采灰的了，这回。小灰蘑菇好吃，真好玩意儿。啥季节吃什么东西？家比这蘑都好吃，我跟你说。这儿还有，这啥大？啥季节吃什么玩意儿？呀，还挺粗呢。嗯，这儿呢，勇哥，红的不要啊，红的，红的不能要，就要灰的和黄的。吃的不太拔呀，是吧？你就来灰的和黄的行。哎呦我天！这儿呢，勇哥，上这儿来吧。冒面，冒面。这样行不行？行。哎呦我天！来，掉松树毛的呢，掉的我这脖子梗子呀，可刺挠了。在松树地里嘛，松树林里就这样。落叶了，开始。过来，去哪儿侦查了？得说你咋的？上面不行啊！你看看，哎呀，跟前就有，这不全是吗？赶紧上扔采得了。你看看，这不全是蘑菇吗？采挺快呢。那你还多多呀？专要小灰了啊！那小灰的吧？你瞅瞅，你看是不少，是不是？你看多粗这个啊，多厚实！勇哥下这儿来，你瞅瞅。哎呀，这还干着，全小灰呀！这桶咱们就要小灰了。这个还真不小呢。这个咱就要小灰了。啊，小黄太多了，小灰回家我炒点辣椒吃，搁点肉。哎呦妈！勇哥，这回来吧。这还不仔细瞅都看不着啊！哎呀妈呀，这跟地皮一个色儿。你看这还长得大不大？啊，这不仔细瞅真……哎呦我的妈！你先踩着啊！你瞅瞅，这蘑菇圈吗？哎呀妈呀！哎呀，这地方简直太多了。勇哥，哎，你听啥动静？是不是来雨了？拉倒吧，你赶紧快采得了，你还那这都满了，往哪儿搁呀？满了，这不有的是招吗？也不想蚊子咬。那没事儿，你现在往这里采。哎呦我的妈！给撒楞的，招不有的是。正好来雨了，一会儿就得挨浇，咱俩。